你知道木材是怎么变成巴基斯坦冰棒棍的吗？今天就带大家一探究竟。一切要从森林里的树木开始，工人们精心挑选合适的树木砍伐下来，这些木材就是制作冰棒棍的原材料。然后木材被运往加工厂，到了加工厂，第一步是把原木切割成合适的大小。巨大的锯子发出嗡嗡声，眨眼间原木就被切成了一段段整齐的木块，这是冰棒棍的雏形。接着这些木块会进入爆片机，爆片机就像一个神奇的魔法师，它把木块爆成一片片薄薄的木板，每一片都厚度均匀，为后续制作奠定基础。之后工人们会对这些薄木板进行筛选，把那些有瑕疵不符合要求的木板挑出来，只有品质合格的木板才能继续他们的变身之旅。筛选好的木板会被送到切割机器那里，切割机器快速运作，将木板切割成一根根细长的冰棒棍。这时候冰棒棍的形状就基本成型了。不过刚切割好的冰棒棍边缘比较粗糙，还需要进行打磨。打磨机器会把冰棒棍的表面磨得光滑无比，拿在手里不会有刺手的感觉。最后经过严格的质量检测，合格的冰棒棍就会被包装起来，准备运往各地，成为大家吃冰棒时的好搭档。这就是巴基斯坦冰棒棍的生产加工过程，是不是很有趣呢？感谢大家支持与关注，接下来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精彩内容。